爱吃土豆的朋友，你们一定要试试这个土豆的神仙吃法，香辣过瘾，秒杀路边摊。2块钱土豆改刀切成丁，油热直接下锅煎，煎至表面微黄，再倒入火腿丁，继续炒出香味。我每天都在更新一道不一样的家常菜，您就给个关注吧，以后想吃不会做时找得到我。然后加点盐，爱吃辣的放点辣椒面，多一点孜然粉、白芝麻，再来点绿色的小葱花，翻炒均匀就可以开吃了。以后土豆买回家你也试试做吧。